曲终人会散，生死两茫茫。陆哲熙跟男朋友去了古城玩的时候，在一家古董店面里看中了一面化妆镜。这面化妆镜非常的古老，看上去已经有了一定的年岁。镜子做得非常的古朴，但是也不失大气。陆哲熙才想，这一定是古代的哪一位大户人家的小姐用过的东西，做得这样漂亮而精致。它的背面不知道是用什么木料雕刻而成的花纹，前面是那种很古老的铜镜。人照在镜子里面，并不像现代的镜子那样清晰，透着一种朦胧的感觉。陆哲熙喜欢这样朦朦胧胧的感觉，他不想把这一切看得这样的清晰，包括他自己。把自己看得越过清晰，就把这个世界看得太过清晰，生活就没有办法继续下去。如果因为是这样，人的生活当中就会充满了伤心与绝望，毫无幸福可言。这样的生活谁能受得了呢？陆哲熙非常喜欢这面镜子，他嘟起小嘴问男朋友：亲爱的，你说这面镜子好看吗？男友丁鹏看了看，他结结巴巴地说道：我说亲爱的，你怎么喜欢这样的东西啊？这个东西太古老了，肯定有很多人都用过了吧？你就不怕有不干净的东西粘在上面啊？我刚才拿起这面镜子的时候，觉得冰凉刺骨，这面镜子看上去不太吉利，要不然咱们还是看看其他的东西吧。陆哲熙说道。我说丁鹏，你怎么就这么神经啊？你堂堂一个大学生，还相信这些传说啊？这面镜子显得冰冷，是因为它的材质，并不是因为它被怨鬼附身。你刚才也说过了，这面镜子很可能被很多人用过，他们都没有事儿，为什么偏偏我会有事儿啊？丁鹏看见自己的队友有些不高兴了，他轻轻地搂住了陆哲熙说道：宝贝，你喜欢什么都可以，你喜欢这面镜子，我就给我的宝贝买，只要我的宝贝开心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陆哲熙高兴地将镜子放在了自己的包里面。丁鹏无奈地摇摇头问道：老板，这个多少钱啊？老板愣了一下，然后马上堆满了笑脸：哎呀，这位小姐可真有眼光，这面镜子以前是一个格格用过的，很有价值呢，它的做工很好，材质也是上乘的，这是一面铜镜，现在呀已经很少见到喽。老板看了看陆哲熙，然后说道：这面镜子特别适合这位小姐，也是因为有缘，那这面镜子我就100块钱卖给你们吧。丁鹏给了钱，两个人高高兴兴地离开了。回到学校以后，陆哲熙将新买的镜子拿出来炫耀，大家都很羡慕他有这样一个疼爱他的男朋友，什么好的东西都会买给他，自己平时舍不得吃舍不得用，把所有的钱存起来给陆哲熙买他喜欢的东西，这样的好男人世界上恐怕没有第二个了。陆哲熙听着朋友们的夸赞，他更加的得意了，他太喜欢这面镜子，就连在上课的时候也会拿出来照照看。陆哲熙是很臭美的一个人，虽然自己长得很漂亮，但是他的性格却不怎么样，他总是以美女自居，看不起身边的同学，总是一副高傲的样子，好像自己是一个名副其实的公主，其他的人都是自己的臣民，都是自己的奴隶，都要按照自己的方式活着。因为他的性格，身边的朋友很少，只有丁鹏这样惯着他，宠爱着他。晚上大家都睡着了，陆哲熙拿出镜子对着镜子搔首弄姿，他接着白雪公主里面狠毒皇后的台词对着镜子说道：魔镜魔镜，谁是这个世界上最漂亮的女人？正在这个时候，镜子剧烈地晃动起来，
噼噼啪啪地发出声响。陆哲熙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他惊恐地看着镜子，镜子还在剧烈地颤动着，好像拥有了生命一般，在临死绝望地挣扎着。慢慢的，镜子不动了。陆哲熙看见镜子里面射出了一道白光，一张漂亮的脸出现在了镜子面前。那张脸太漂亮了，漂亮的让陆哲熙这个女人都爱上了她。镜子里面的女人开口说话了：“是你唤醒了我，是你的欲望刺激了我。你想要做这个世界上最漂亮的女人吗？”陆哲熙虽然心里很想，但是他不敢说出来，他不敢跟镜子中这个女人说话，他不确定对方到底是一个什么东西。他很想问，但是又不敢。女人哈哈大笑起来：“连自己的欲望都不敢说出来，有什么资格在这里召唤我？你是一个失败的女人，虽然你长得还算可以，也有一个疼爱你的男朋友，但是你觉得自己这样就算幸福吗？你认为你的男朋友会一辈子疼爱你吗？如果你年老珠黄，青春不在，开始变得臃肿不堪，成为一个地地道道的大妈，你认为爱你的男朋友还会像以前那样对待你吗？还会像现在这样无私地奉献爱吗？你太天真了，一点都不了解男人。只要你不再美丽，你就会失去一切。”陆哲熙捂着耳朵大叫道：“别说了，我叫你别说了，你说的这些我都不在乎，他会爱我一辈子，不管我是否漂亮，不管我的身材是否好，他都会爱我，不会离开我的。”镜子里面的女人轻蔑地笑了：“哼，你看看镜子里面，如果你长得不漂亮了，会有什么后果？”陆哲熙看见镜子里面的自己皮肤松弛，满脸的皱纹，他看见丁鹏还是一样的高大帅气，但是却不再理他。不管他怎么恳求，怎么挽留，丁鹏再也不会多看他一眼。陆哲熙绝望地大叫道：“不会的，他不会这样对我的，不会的，这不是真的，我不相信。”镜子里面的女人更加的得意了：“这就是你看见的未来，想知道怎样永远保持年轻美貌吗？”陆哲熙拼命地点点头。女人说道：“只有杀死了自己最爱的人，才会长生不老，永葆青春。”陆哲熙记住了这句话，他带着一瓶有毒的可乐将丁鹏约了出来。他亲眼看见丁鹏喝下了自己准备的有毒饮料，倒在地上口吐白沫。他被警察逮捕的时候，嘴里还在不断地念着：“我要杀掉自己最爱的人，我要永葆青春，最爱的人，我要永葆青春。”陆哲熙最终逃过了法律的责任，但是却被送进了精神病院。他杀死了自己最爱的人，还是没有能够留住自己的青春。他只是为镜子中的女孩找到一个伴侣而已。